既然侯总都这么说了，那我就开门见山了。其实我只想知道，你反对沈侯跟严小春在一起的真实原因到底是什么？哎呦，我真的是没有想到，你约我来谈，是谈我儿子情感的问题。那也好，我也就直接回答你，他们两个在一起不合适。 门不当户不对，你觉得这理由还不够充分吗？充分，很充分，但充分到步步紧逼，不惜毁掉儿子的前途，也要拆散他们，这就不太正常了吧？你说什么呢？侯总啊，您不是无知妇孺，您白手起家建立起一个商业帝国，如果不想他们两个在一起。 应该会有很多种方式可以拆散他们，但是现在您的手段太激烈，也太着急了。哎呀，我说小程总啊，你的这些话呀，倒真引起我的好奇心了。你为什么会对自己手下的一个普通员工的私事这么感兴趣呢？啊，我明白了，你是在追求严小晨是吗？那我拆散他们两个，正好成全你啊。是这样的。 我觉得你行事不太正常，当然也想帮助小陈，看看从别的什么方面可以让你们同意，所以委托了我一个朋友调查你们。什么？但没想到，查到了一些我不该知道的事。你过分了吧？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沈侯跟严小晨是同一届的高考生，对吧？对啊。 他们是同龄人，是同一届高考生，而且还同上一个大学，这有什么问题吗？仅仅只是如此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先望您不要误会，其实我来这儿的真正目的，就是希望你不要再阻止他们，让他们幸福的在一起，给他们祝福。我明白了，你今天是来当说客的是吧？ 而且代表严小晨一方，但是小程总，有一点你必须明白，他们俩将来走不走到一块儿，那是他们自己的事情，跟你我没有太大的关系，尤其跟你。何总，看来你还是不相信我已经知道全部了。你是在威胁我吗？当年沈侯的高考成绩根本不如严小晨。 但他却能考到华大的国际贸易系，而严小晨最后却掉了档。这是为什么？这是因为你侯总找人在中间动了手脚。你不要再说了。我不说就可以当这些事情没有发生过吗？就算你说的都是真的，我现在就想知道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这么做的目的何在啊？ 严格意义上来讲，严小晨是破格录取的，因为他的分数和志愿没有任何问题，就算被顶了名额，查下去，学校也只会让他入学。接下来发生的事情，还让我继续说下去吗？接下来的事情，我告诉你吧。我当年托人找了招生处的老师，希望找一个人。 跟沈侯调换一下专业，可是不晓得怎么搞的，阴差阳错出了岔子，怎么就让严小晨掉档了呢？更离谱的是，他的爸爸不依不饶，执意要找学校讨个说法，结果没想到路上出了车祸，我就是想不明白。 真是造无弄人呐！为什么偏偏到现在，让严小晨跟我儿子走到了一块儿？沈侯知道当年发生的事吗？不，他不知道，他什么都不知道。我相信，严小晨和他母亲是绝对不会原谅我们沈家的。 所以你明白吧？为什么到现在我想尽办法就是要阻止他们两个在一起？我就怕
日后万一他们生活在一起，早晚他们会知道事情的真相，那怎么办？两个人非痛苦死不可。与其那样的话，长痛不如短痛，还不如让他们现在就分开。我已经无意当中对他们家造成一次伤害，我不想让他们母女两个再受第二次折磨。我的心情你能理解吗？我情愿做恶人，我情愿牺牲我儿子的幸福。 我情愿让我儿子恨我，我都不能让他们在一起。你明白吗？您说的我都明白，但现在已经晚了。他们不会因为你的阻拦而分开，不光是您，任何人都不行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结婚了。不可能，这是不可能。看来我猜的没错，沈侯是瞒着你。 跟小陈秘密登记结婚的。总而言之，现在不管是我对小陈，还是您对沈侯，我们能做的就是什么都不要说，也不要刻意阻拦，否则我能被你的行为逼着去查明真相，他们也一定可以。现在我们唯一能做的，就是把这个秘密封存下去，只要永远不让他们两个人知道，就不会有事。大约如此吧。 我已经都知道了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严小晨，你听我说，还有什么可说的？我一辈子都不会原谅你。 就是希望能够找一个人，跟沈侯调换一下专业。可是不晓得怎么搞的，阴差阳错出了岔子，怎么就让严小晨调档了呢？更离谱的是，他的爸爸不依不饶，执意要找学校讨个说法。小小，爸爸一定让你读你喜欢的学校，做你喜欢做的事儿。